一辆卡车载了满满物资停在派出所门口，这些全部都是社区协会要送给派出所的心意。今年中秋连假，许多民众相当期待，但机场员警却还是得24小时轮班。为此，台中市议员李立华以及太平当地的社区协会特别采购许多物资，要慰劳辛苦执勤的员警。平日对我们地方治安交通各方面的对百姓的保护，所以我们非常的感谢。最主要也看到我们员警在路检的时候被酒驾的撞伤了，所以我们关怀协会所有的成员都觉得非常的做不甘的啦，所以特地来跟他们加油打气，也告诉警察们我们感恩他们，所以我们全部都非常的爱警察。考量到员警全天候执勤，如果是地点较偏僻的派出所，一到晚上附近的店家很早就关门休息，更别说是半夜值班时间。因此协会选择以泡面饼干为主，希望员警执勤结束之后都能安心填饱肚子。很多派出所第一个员警穿着制服，他真的不方便随便到外面吃东西，那有时候也不是那么方便，因为左邻右舍并没有在卖吃的，所以整个24小时的执勤，尤其在半夜远景人真的肚子会饿想喝点热汤，所以我们以零嘴饼干尤其以泡面为主送给他们，也送了一些水，有时候在外面巡逻的时候可以带个水方便。和警察同样全天候待命的当然还有消防弟兄，尤其中秋节大家喜欢烤肉放烟火，消防分队更是绷紧神经不敢大意。协会希望这些物资能为警消人员带来一丝温暖，在中秋节前夕，后来最实际的鼓励。记者洪家宏，台中报道。